原标题：折耳猫咳嗽是什么原因？折耳猫咳嗽吃什么好得快？天气变化无常，折耳猫突然出现咳嗽是怎么了？宠物主人不免有些纳闷，同时心里又不免有些着急。其实猫咪出现咳嗽有可能是因为感冒，尤其是处于幼猫期间的猫咪，身体抵抗力比较差，很容易受寒感冒。应该给咳嗽的折耳猫吃什么好得快呢？下面一起来看看吧。1. 采取保暖措施。折耳猫咳嗽可能是因为受凉或是受寒引起的感冒，宠物主人不妨先给猫咪做好保暖措施，看看会不会好一点。可以在猫咪休息的地方放取暖的小被子或是衣服等。如果天气比较冷的话，有条件的宠物主人可以在猫咪休息的地方放置一个取暖器。另外，给猫咪吃的食物应该是温暖的，饮用水最热一下再给猫咪喝，冷的东西吃进去只会刺激折耳猫的喉咙出现继续咳嗽。2. 服用治疗咳嗽猫专用品。宠物主人给猫咪做好保暖措施，接下来就要给猫咪服用治疗咳嗽的猫专用品，如加去喵胺驱寒解毒，改善咳嗽。在这里提醒一下宠物主人们，为了猫咪的健康，请选择猫专用治疗用品，不要为了贪图省事给猫咪服用人类用的药物。虽然人类的药物的确有治疗这个症状的效果，但是药效和成分未必适合猫咪，有可能还会伤害到猫咪的身体。3. 饮食要注意。虽然猫咪咳嗽不是什么大问题，从另一个角度来看，这是猫咪身体营养不良导致的身体抵抗力下降。宠物主人应该给猫咪补充营养，不要长期喂食猫粮，或是长期喂食单一的食物，这样不仅会使猫咪的营养摄入，还会导致猫咪健康受到严重威胁。猫咪患病期间肠胃非常敏感，宠物主人尽量给猫咪喂食流食，例如小米肉末粥、奶糕等流食，还可加入果蔬拌食给猫咪补充营养。